欢迎收看大会计师小股民，我是纯慧。哎呀，话说最近这个生技业的讨论度好像还蛮高的，像是其实近几年包含像是疫苗啊、药品等等，其实都在我们的生技业范畴里头。到底这里面有没有什么可以投资的机会呢？今天我们就邀请到非常专业的李冠清会计师来跟我们聊聊，欢迎李快。大家好。哎呀，李快，最近讲到这个生技类股啊，有些新闻好像其实还蛮夯的，讲到这个合一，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合一到底最近他们是带动了我们这生技业什么样的发展啊？李快，的确没有错啊。当然，事实上，如果大家印象还有这个，应该说投入股市够久的话，其实合一呢，在前一段啊，应该是几年之前，因为呢，它的一个药品呢过关之后啊，实际上是过台湾的哦，不是过美国的哦，过台湾的之后，它股价是一路的狂飙。那当时呢，市场有一个名称叫做“天国一辉”啊，就这几档股票嘛，合一、中天，对不对？信国、信辉这几档股票，他们是每天同步飙涨停板。但是呢，也因为每天同步飙涨停板呢，到最后啊，合一开始涨不动了，天国一辉涨不动的时候，事实上套了很多人在上面。嗯，所以呢，今天为什么我们这标题叫做二次发育呢？事实上说真的，第二次机会，对，这就是 PTT 的网友讲的，会不会有这第二次让你解套的机会，对不对？会不会让你二次发育呢？事实上，我想可能性也是不小了，因为你可以看到，当然我们看到这个新闻，对不对？这个新闻其实合一大概是去年呐，应该是在去年的时候才去申请 FDA 哦，他这一次他聪明了。他同时申请了医材跟申请新药，那现在过的是医材，因为他这个 F 应该说他这个 ON101 啊，这个东西呢，事实上是伤口用的敷料，大概可以这样讲这个故事啊。其实过去这个糖尿病呢，最大的问题就是他的这个伤口很不容易愈合，可能要在那边溃烂了很久。可是合一这个药 ON101 很厉害，听说擦一擦，它就好了，据说如此啊。可是呢，当然这个东西跟新药是不是有一点差别？甚至呢，这个药呢，事实上好像。跟这个应该说它的一些成分里面啊是跟中药有关的。过去美国 FDA 好像没有这样的经验，所以那个时候合一申请 FDA 的时候，就有人就质疑到啊，你这不太可能过嘛，对不对？但是你看到这一次他用医材的方式申请，我没有记错的话，去年十一月份啊，他去年十一月份都没有写到，去年的十一月份的时候呢，我们看到这个应该说这个 FDA 啊，他受理他的一个医材所谓的501K 的申请，很快的，你看到今年才几月，现在才几月，他已经过了。对，他已经过了啊，十月十一日申请，他现在已经过了哦。那当然，你看到他过关之后，事实上呢，这个大家会看到说，哦，这未来可能真的是很大的药效。你看到他这个东西，其实我们看到去年通过 TFDA 的许可，每条定价是15,700元，台湾，你就住在台湾运气好，你9800就买得到了。那重点在我们刚刚讲到了，他说他在伤口上面，他只要涂一涂，他就会好了，很厉害，对不对？那也根据国际的糖尿病的联盟统计啊，他说2021年。全球罹患糖尿病的人口超过5亿，还有很多人事实上有罹患糖尿病自己不知道的也有，对不对？那超5亿是有登记在案的哦。所以预估光是这个糖尿病的这些口足啊，这些说病足的慢性伤口溃疡这部分照顾市场是260亿美金。说真的，你光这些数字看起来觉得哇，那合一是不是赚翻了？当然现在我们看到台湾过了，对不对？美国的 FDA 过了他所谓的医材，我们刚讲的 501K 的申请。他说接下来在2025年啊，这合一呢很可能也有机会过了新药的申请。如果过了新药的申请的话，他可能适用的一个疗效的范围可能会更大。因为毕竟现在只是医材而已嘛。但是你可以看到光是这一个部分的一个想象空间，你可以看到光是这个应该说新闻上面一过之后啊，到现在为止，到我们今天录影前为止，合一事实上是不断在创新高。那当然呢，我记得没有错的话，他一过关的时候，其实当天我们刚刚讲的天国一辉，它是都全部涨停板了。大家要想到天国一辉时代，已经搞不清楚到底是谁过谁不过。事实上，真正过关的是合一啊，而不是天国一辉其他这些公司啊。那当然其他连带着也有反应。对，当然合一跟中天有母子公司关系，中天涨也是应该的，没错。但其他呢，跟信国跟信辉，老实说关系就不大。所以在投资生技股的时候，我想呢，真的是应该要怎么样，要切记一窝蜂。而且也回到我们为什么看到，其实我记得没有错的话，有一阵子生技股真的很低迷。我们知道，其实像这个 FDA 其实要过关的可能性都很低啊，对不对？像包括不要说它过关，这边做二期、三期临床，我们都看到很多这个做完临床解盲结果都是失败的。从这个应该说从这个昊鼎开始，哇，这 OBI 822这个临床失败，一连串的很多坏消息，基亚失败、昊鼎失败，什么一大堆失败，你很少看到最近好消息这么多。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这个第一个好消息应该是去年的时候，药华药，他通过 FDA， 他也是很久搞了很久很久一段时间啊，就现在今年看到这个合一通过 FDA， 哇，真的是让你觉得忽然台湾的一个新药呢是充满了一个蓬勃发展的可能性。当然，这为什么会过这么快？
先前审的那么严哦，先前就算你三期都过了，对不对？你搞了半天，你可能都还拿不到药证。现在为什么会过那么快？我想原因也是跟美国的通膨有很大关系啊。哇，刚刚李快讲到的窃忌一窝蜂，这个忌是忌讳的忌，不是说叫大家一窝蜂哦。我刚刚听得很仔细，所以其实因为生技其实一直都有所谓的要研发嘛，所以过程当中大家很在期待那个结果的时候，后面啊发现落空，比如说核准没有通过，还是说研发失败，甚至其中还有一个因素，除了那个有没有通过一些认证之外，药价也是一个关卡。的确没有错啊，现在刚好美国在监管药价。其实这几年从川普时代到现在的拜登时代啊，其实美国人真的很可怜，他药价真的是非常的贵。我觉得我们台湾人真的是很幸运的是我们有健保，对不对？美国药价很贵啊，你随便的什么吸肝用药或什么用药，他卖的都是卖到那种天价的情况，所以你只能靠保险给付。但是穷人怎么会有保险？穷人吃饭都来不及了，还有保险吗？所以真的很可怜。所以美国最近呢，应该说美国这一两年，他推出了这几个降价的一个方案，里面包括怎么样？我们看第一项叫什么？临床药物的一个折扣法案啊。他说呢，修改为什么所谓的联邦食品药品还有化妆品法。他说要研究啊，这个让可以让这个制造成本的用这个，你说研究人员你可以用这个制造成本拿到这个药，然后呢去把这些药呢去怎么样去用在这个研究上面嘛，不然的话你连研发人员要拿药都很贵，哇，那是不是贵的要死，对不对？那第二项法案哦，也是这个这几年法案叫做2022年药物研究跟透明化的法案啊，他说他最后他希望说呢怎么样，你研发完成之后你要送交报告跟我讲说你到底呢临床实验这些成本花了多少钱，对不对？然后呢让怎么样让大家知道你是不是乱定价？因为有时候你想问我过关了，我价格定的非常的高，对不对？我们刚刚讲那个什么吸肝用药，那是很夸张的，那个价格用的很高，这个药厂赚翻了。但是如果你要去送这个所谓的临床实验成本报告之后，很可能 FDA 对不对？很可能这个 SEC 啊，他们就去符合去看看说到底你的药有没有定价有错。那第三项这个法案，我想这很重要啊。以前是怎么样？我记得没有错的话，就是说明明这个东西已经有学名药，但是呢，他就想办法去干涉。原厂要想办法去干涉医生，让你不要去开学名药。我觉得叫医生还是要开原厂药。对，因为的确说真的啦，你如果跟病人讲说，原厂比较好啦，不要弄学名药，因为病人想说，我都是保险，没差啊，对不对？原厂药比较贵，那我可能就选择原厂药，所以这些学名药厂因此受到打压。那你可以看到呢，他说怎么样？他说现在啊，他告诉你说这个呢，他说如果处方开立者说原厂药是医疗必须的，就算有学名药可用呢，也不可替代其他的药品。这是当初他们会用这种方式，对不对？但是怎么样？现在告诉你哦，立法要阻止原厂药采用这个策略。不管啊，我不管这个，我不管你用学名药或原厂药，你尽量给我用原厂药。他说不行啊，对不对？不行啊，我们现在只要能够用的，只要能够合法的都可以用。我想这可能就有机会降低很大的一个售价，甚至我们看到这个所谓的一个专利法部分啊，这专利法当然这个讲起来就很麻烦。这是我从这个联合新闻网的一个北美自选报写到的。其实拜登之前也是跟大家讲到说，专利法用一个怎么样，他去阻止或拖延学名药，对不对？那包括什么学名药啊、生物相似药这些竞争。十年或数十年的一个推迟，使得美国民众啊没有办法取得低成本的药品，哇，这真的有够惨的。所以呢，我们看到这个东西呢，现在啊，白宫也紧盯这一块，甚至包括呢，这个我们看到是抗通膨法里面也告诉你价格呢，它现在都要做管制。你现在连临床的成本你都要给他们看的话，是不是就有可能会说使用到说，你可能有办法使用到更低价的药，甚至我们看到 FDA 它可能是加速的把这一些这个核的药证赶快过关，新的药上来了去取代旧的药。我想这可能都是他们去找了一个主要重点。所以我们再看下一页，是让我们看到这个呢，使用学名药跟生物相似药来替代原厂药，这跟我们刚上述讲的是差不多。但是呢，美国的政策告诉你什么？我们现在要减少对中国制药上的依赖。事实上，前一阵子出了一些事情啊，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这个有一些高血压的用药，因为使用了一些原这个学这个应该说原料药呢，里面致癌，有一些是中国来的。哦，那个我们就不要去点名哪个中国公司了，反正那个麻烦啊，对不对？那这些东西呢，其实美国说，我们未来要怎么样？中国制药上我要减轻依赖，我要多用哪里？多用印度、台湾、韩国这些怎么样？这些医学制药，还包括医材等等，对不对？我中国都问我，反正我现在除了半导体之后，我现在连药我都不想用中国的。然后呢，所以近期你看到一些重磅药物的审查，我们刚刚讲到的
药华药合一跟美食，美食最近的这个血癌药物啊，事实上呢好像也是美国的学名药也是过很快，对不对？这些相关药品呢刚好都通过了 FDA 的审查，所以你看到其实呢整个的一个生技的一个看法其实跟以前不一样。以前说真的，你讲到新药，每个人都想到说新药审查很困难，审查很困难，然后要花很多钱，花了非常多钱，会花很久时间。等一下我们跟他讲到很多公司是花了快20年的时间药才过关，对不对？现在很可能都可以加速的审查。为什么审查速度变快？很可能跟这个电脑啊，这个人工智慧，对不对？人工智慧跟这些东西有很大关系。所以你看到，事实上呢，慢慢的在 FDA 的一个想法跟说美国政府的想法不同之后啊，事实上呢，我会认为说接下来很多 FDA 的一些用药部分，他们很可能都有机会加速过关的。哇，所以刚刚李会计讲到一个趋势，就是说我们在审查的这个标准上面有一些调整，还有时势所需，刚才包含讲到说，抗通膨这件事情，所以的确没错，较低的药价。这对台湾非常有用嘛？大家知道过去我们台湾为什么那么多的电子代工，就是因为我们台湾最厉害是压低成本啊。那美国的最麻烦就在于美国成本是压低不下来的。哇，所以呢，接下来讲到我们刚刚其实有讲到几个词啊，我们再帮大家快速的，因为我们后面还要提到一个叫 CDMO。对，刚刚前面最近最红的就是 CDMO 的。对，最近最红的这个 CDMO， 我们这个可以请李快跟我们分享一下，它其实有点像是所谓的代工，对不对？的确没有错啊。事实上，当然呢，这个东西以前台湾不流行，可是其实最早在做 CDMO 的台湾又有些公司在做了。但是呢，其实韩国的三星，大家知道三星不是电子公司，三星的这个制药部分，他们就常在做 CDMO。所以呢，你看到其实像这一次，其实 CDMO 有多重要？如果说这一次我们台湾有这种 CDMO 厂的话，事实上很多疫苗台湾就可以做了啦。当然，其实本来就可以做，只是搞了半天没办法做而已。但是你看到这个 CDMO 的部分呢，它能够怎么样帮你去开发这些药物，甚至帮你代工生产。所以这些公司，他们会有一个很重要的特色，他们本身一定有经过 FDA 查厂过关的一个厂，不然他怎么生产，对不对？那当然呢，这一次呢，我们看到其实 CDMO 很多药啊是在哪里，叫化学药跟生物药。这些药里面呢，当然前者什么叫化学药，用化学品合一合就好了嘛，普拿藤就是化学药，阿司匹林，对不对？那生物药是比较难的哦，包括蛋白质药，包括核酸就是这一次 mRNA 叫核酸的药，对不对？包括基因生物相关制剂。其实这部分有一个，尤其后者部分，它有一个重点在于说，你可能要花很多钱在研发上面。你想想看嘛，蛋白质的东西，蛋白质很贵，对不对？核酸你要用 mRNA 这种次世代的疫苗部分，这光是研发都很贵，对不对？基因这部分哇，更不是一般厂弄得出来。可是未来如果有 CDMO 这些公司啊，对不对？你可能可以，他帮你取代这些公司，帮你研发出来都有可能。那当然，相较之下，你看到，其实我们刚刚讲到第一个新药嘛，其实我们知道过去最大问题在于新药要投入很大量金钱，而且成功率不高。因为如果药那么好做的话，那每个人早就发财了，对不对？过三期的公司呢不多，我们举那个浩鼎为例，浩鼎之前700-800块，对不对？应该说其中解盲，一解盲失败，股价跌回原点。现在我看了一下，像现在浩鼎连100块都不到啊，这跌爆跌到哪里去了，对不对？另外学名药部分，我们刚刚讲的，对不对？就是学名药是原厂药的专利过期，风险是比较低一点。可是呢，你会遇到一个问题，我们刚刚讲过去在美国，他就想办法原厂一直干扰你说你不能使用学名药。可现在这个情况已经改善很多了。对，所以我想这三个部分啊，其实如果在投资这个，应该说投资生技里面，这三个部分，其实最近你看到这个新闻，真的你看到这个股价来讲的话，他们都是走的是相当强劲。尤其我们回到这 CDMO， 我们看到下一页，对不对？你看到 CDMO 的这些公司哦，2020年估计是1601亿美元，现在是多少？2426，这部分的大幅度增加里面呢，事实上我想可能也跟这一次的 COVID-19 我想有很大关系啊。因为毕竟你透过这些本身就有办法研究蛋白质啦，研究核酸，对不对？大家不要忘记了，这蛋白质的药，那个高端的那个药，我没有记错的话，高端的一个疫苗它是蛋白质的药，核酸就是 mRNA， 莫德纳跟这个跟辉瑞的疫苗嘛，对不对？这些东西都有关系。所以你看到这一次怎么样，他们预估啊，到这六七年之内，它是大幅度成长将近一倍左右。那如果我们有办法达到这个市场，是不是有机会赚到非常非常的多？当然，这些现在我跟大家讲，现在都是想象而已，都是想象而已。真正开始切入这个市场的这公司，我相信你或许会觉得股价贵到你已经买不下去了，因为它股价快要400元。它叫宝瑞，为什么？你看到宝瑞事实上这几年动作非常多，常常上新闻，对不对？这个老板的姓啊，很少见，叫盛啊。对，叫盛，这个盛先生，盛董事长，我们看到他并购哪里？并购葛兰素史克的加拿大药厂。我们刚刚讲到这个普拿藤就是葛兰素史克的很招牌的用药。当然，普拿藤不是只有他们能生产，那个普拿藤那个什么乙硫什么氨酚那个东西呢，事实上很多都可以生产。可是
普拿腾就是一个很大的代名词嘛，对不对？那葛兰素史克主要是生产普拿腾的，甚至包括怎么样，安诚药业这家公司，其实安诚过去在台湾是挂牌公司，可是后来怎么样？后来他自己公司又自己收一收自己下市了。那这次他并购安诚花了很多的钱，原因为什么？因为安诚有药厂，我们刚刚提到，他说他现在做什么？眼药水制造厂国际化，已经申请了 FDA 茶厂，所以 FDA 茶厂如果过关之后，对不对？预计第四季茶厂通过之后，它是台湾首座可以符合美国 FDA 规格的处方用药眼药水的制造厂。哎 ，CDMO， 哎，没有错吧？对不对？就是委托开发制造，你找我就对了，我还可以帮你生产，对不对？美国 FDA 需要什么样的眼药水，我保证就可以帮你生产的。我说真的，当然你看到股价，你会怪说你为什么不两三个月前做个标题？其实两三个月前新闻就有写了，是你们没有认真看呐、啊。他收购完安诚之后，其实股价是一路的从100多块钱一路狂喷到。先到200多块钱停了一下，现在怎么样？已经接近到400块钱，这是龙头厂，对不对？那当然呢，我们看到其实这个下面有一张，对不对？这个东西给大家做参考。事实上，它是一路以来2013到2022年几乎都在一直在并购。那收购这些药厂，从什么卫彩台南厂，因为本来卫彩说要收起来了，这英国药厂，他说我把你买下来好了，对不对？包括联邦制药，甚至包括到最贵，我们刚刚讲的安诚国际药业是最贵的，为什么？因为他有办法做眼药水，跟他其他东西做都不太一样哦。这个一路收购下来，收购到最贵的这个安诚国际药业，收购到花了60亿元，说真的是花的是蛮夸张。可是这个效果呢，老实说，股价当中，我相信应该说投资人啊，应该说这些法人呢，给他暗赞，不然的话股价怎么会长这个样子？那当然说真的啦，这一些CDMO 的厂里面，我们给大家列一下，当然不是只有这三家公司，很多公司都说他要做 CDMO， 老牌的东洋啊，对不对？承德的转投资一定也有别的 CDMO， 不是只有永兴啊，还有包括一些这个最近涨的这个中裕也说他可以做 CDMO， 因为中裕也有本身也有药厂可以做，但是不是每家都能做。但现在最明显的这三家就这三家，我们看到上半年真的赚比较多钱的，就是宝瑞嘛。我们刚刚讲到，他就是一直在并购，对不对？他的 CDMO 业务已经跨足到什么蛋白质药物市场。我们刚刚讲到，化学药是比较简单的，但是怎么样，生物药是比较难的。那生物药包括蛋白质，包括核酸哦，包括这个所谓的一个基因这部分呢，事实上现在宝瑞已经可以做到蛋白质。那另外一家叫做4726的永兴啊，永兴事实上，那就是承德的转投资。那永兴是让这边你看到，他要也是要花钱告诉你我要去拼 CDMO。其实永兴本身是在做蛋白质的。然后呢，他说他现在啊，他是113年要在竹南规划第四厂区，要投资100亿元。哎，这个现在都喊很大很夸张，让我联想到我在念书那个时代，旺宏说要在南科投资几百亿元一样。哦，这个大家都在，因为那时候台南科学园区刚出来而已啊。你看现在，大家不是说电子厂哪边投资100亿很少。对不对？现在永兴说要投资100亿元，在113年，在竹南规划第四厂区去抢攻全球 CDMO， 那它本身就有蛋白质本身制造的一个，应该是蛋白质的一个经验，所以它成功率是很高的啦。那我们希望它能够成功。再来是6589的台康生，台康生事实上它大股东就是洪准跟对郭董嘛，对不对？郭董190几块钱认了他很多私募，洪准也是认了他很多私募。其实上半年赚不到什么钱，我也觉得很奇怪。这 COVID-19 的时候，台康生明明就有在做疫苗，可是他怎么赚不到钱？就可能就赚不到钱嘛，这个我们没话讲。台康生其实以前的主业做什么？所谓的载体蛋白，我还记得他的载体蛋白啊是比黄金还要贵。那现在黄金又跌价，所以说不定现在更贵了，也不一定了。不过他就没赚到什么钱。可是他现在告诉你什么？他说他们准备要斥资85亿元，在桥头新厂去规划哦。然后呢，从112年开始新建，比这个永兴应该是快一点点啊。不过这个不能这样比较了。那也是开始投入这个所谓的 CDMO。事实上，你去看看这些股票最近的走势都很强，但是我们要持续追踪下去嘛，因为现在今年是多少？今年距离113年，距离112年，说真的，都还有小段的距离，还有几年的时间。他不是现在就投入啊，所以呢，你可能要持续追踪，说他们到底是说真的玩真的还是玩假的？我想这可能是要去注意的重点。哦，所以我们刚刚前面讲的这边是几个讲到所谓的委托开发制造的公司，好，所以可能是未来的一个趋势之外，那刚刚其实李快你前面有讲到啊，几个新药很夯的，像那个药华药刚过，所以我们还是在针对几个新药，我们来看看到底有哪些投资的机会好了。其实很有意思啊，药华药当初大家看到的新闻，就是这个张君令持有蛮多，啊，他私募挣了蛮多股票，这个新闻。大家有些人是以这种，哎呀，你怎么那么厉害会挣这股票？说真的，当然你只能够说人家就厉害啊，对不对？
私募这个东西是这样子，他们会找人来私募，这些人呢就符合他们一些规定。那可能耀华要找张君丽，原因是为什么？可能就是因为张君丽很有名嘛。当然我们表面上看到这个样子，私底下是为什么我们就不能多讲了，对不对？那你看到从他开始，你知道耀华要张君丽参加私募之后，我记得股价是200多块吧，对不对？到你现在看到多少？现在大概600，已经来回挑战600元不少次了。甚至如果年底的时候呢，我们这边帮他算了一个目标价了哦，这个等一下跟他报告。年底有人是说喊到1000元以上，那会不会到？我们不知道。那事实上这一次耀华药这一波段的一个上涨是因为什么？是因为钻石生技挂牌。那钻石生技事实上呢，它就是什么？它就是合一啊，合一还有唐基的母公司啊。那当然呢，其实他投资合一唐基不是全部投资，持股都不多啦，但是题材多嘛，对不对？钻石生技的老板叫做陆孔明哦，那里面还有一些股东，什么蔡明星啊，这些人呢，都是当初合一的这些人哦。不过我们跟大家讲，钻石生技刚挂牌那一天，其实它的股价，它的那个市值是1500亿，那它只持有了一点点，持有不到10%的合一，持有大概一些的这个所谓的一个唐基啊，它的市值就冲到1500亿。可是呢，耀华药本身是新药，已经过关了。已经可以在美国卖的哦，它的新药叫百斯瑞敏啊 ，P101 啊，它用在治疗成人的真性红血球增多症，他们叫做 PV 啊 ，PV 症的一线药物。那之前有估计到，现在目前有一个二线药物啊 ，JK 叫什么 JKFY 啊，哦，这好难念，这个他们在美国一年的销售是7.3亿美元，你把它换回台币嘛，3721，哎，如果耀华药去取代了 JKFY 的话，对不对？是不是？光一年就可以多赚200亿，耀华药现在每个月营收在3亿到4亿啊！哦，当然目前为止我们不知道能不能取代，我们不晓得。可是那个这个所谓的 JKFI 哦，这个 JKFI 这个公司，这公司的药是二线用药，但耀华药的这个 PV 药呢是一线用药。有二线药跟一线药的话，你当然选一线嘛，可能效果会比较好嘛，对不对？那重点在哪里？它目前为止啊，中国大陆哦，这个美国啊、台湾啊、欧洲地区，事实上都已经有在卖百斯瑞敏了。然后呢，董事会最近为什么股价压在这里？因为董事会说啊，他要办现增，而且未来要赴美国发行 ADR。哇，这其实说真的，想象空间很大。老实说，一年或两年之前，你常看到这个新闻是耀华药在跟欧洲在做仲裁，在打官司，这个闹得乱七八糟了。可是现在你看到耀华药看起来前景是一片光明。所以我们刚刚提到的合一之前啊，在天国一辉时代最高点的市值是1846亿。如果你回除耀华药的这个股本的话，耀华药呢要达到合一当时的市值，因为现在最有销售的应该是耀华药嘛，对不对？至少要来到多少？来到664元，跟它的这个6446这个代号呢，好像还蛮接近的啦。当然，这个东西一切都是用估计的。那我们刚讲到，真正你要等到它真的获利开始，当然今年上半年耀华药还是没赚钱，对不对？但是你看到慢慢的一线用药开始普及之后啊。大家慢慢开始使用一线用药。如果说真的，它一年能够卖到200亿元的话，跟现在3亿，跟现在一年下来呢，大概只有40亿左右的营收，我想差别很大。那耀华药今年其实我没有看错的话，它下半年开始要这个应该说投资一些药厂来做药什么等等，我想这可能都是你要去观察的。再来有一档股票叫做北极星，其实说真的，北极星在市场很久了，只是它最近才到这个才申请上市，它在新贵非常久，这公司是差点倒掉，结果有一个人去救他，那个人叫做陈贤哲，就是松汉的老板。松汉老板呢，其实过去这两年最有名，是因为他曾经投资啊 ，Room Video， 他投资 Room Video 应该是大赚了百亿以上吧，大赚百亿台币以上。那 Room Video 呢，他也卖了不少哦，应该是卖给女股神，女股神买了很多 Room Video， 现在 Room Video 是 ARKK 的第一大持股，很惨，非常惨 ，Room Video 就一路跌嘛。那北极星药业呢，其实之前他经营到快倒掉了。后来啊，郑文先进去认他现增，认完还是没有用，因为这个东西真的很烧钱。但是后来啊，他找到这个大股东，就是陈贤哲董事长进去认完之后，公司救起来了。那现在你看到他现在的新闻，其实告诉你说他的一个所谓的一个肺间皮癌啊，三期呢预期9月中旬就会公布临床数据。当然呢，现在股价为什么一直涨？因为大家觉得临床会过嘛，最近气氛比较好嘛。那万一临床不过？那就惨了，我先跟他讲，万一红诺就不惨，因为我不知道。那二期试验里面，他说他有一个，他这个所谓他一个这个软组织瘤跟脑癌的放射合并用药啊，年底进入三期，还有二期的临床试验。现在三期、二期是一起做的，他要跟默克一样，用一药品多药证的做法。那现在董事长挂的不是陈贤哲，挂的是陈宏文哦。陈，你看他出来讲得好开心，事实上他之前是快倒掉的哦。他说啊，他说
证明 ADI 对特定基因疗效啊，如果未来适应症不限于癌症的话，市场会很大。所以你看到最近以来，几乎每天我都看到北极星都在大涨。但是我跟你一个挂号叫什么？它是一副快要成功的样子。那万一失败了，我可不知道哦，我是不晓得哦，对不对？因为新药里面万一失败，很可能就像昊鼎一样，七八百块打回100元以下了。所以这个你要去注意到重点。再来有一档已经成功的，叫什么？叫6617的，应该说哦，这一档也是。益达，这益达，这档益达呢？我想这档股票它也还没有成功，但是事实上呢，这个症呢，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叫做范可尼贫血症。这症在哪里看得到？如果投资朋友有看这韩剧啊，《监狱医生》里面，这监狱医生南宫珉演的，然后呢，他就是把一些人，如果你不想再坐牢了，我就捏造一些病症，他就想办法弄一些病症出来，其中有一个症就是。女主角就应该说女配角就是范可尼贫血症。哎、欸，奇怪，你看平常会看韩剧、哦，很有意思啊。就韩国是很有意思的一个国家，他就捏造一些病症出来，让你不用再坐牢了。那这个症状是我第一次看到在这里。不然你说真的，这有几个人得？其实不多。但是呢，这个药呢，其实它不是只有用在这个药有用。它这个药里面呢、啊，它叫做 FP045， 它透过授权伙伴啊，去向土耳其卫生部呢去提出一个所谓的临床概念式的验证申请。那目前这种范可尼贫血症呢是没有办法根治，甚至连减缓病情都做不到。好、哦，那这个是其中一个药，另外一个是什么？他说还有包括他前列腺来的一个新药啊部分呢，他这个六个月的一个针剂，今年四月已经在美国销售，预计在八月、九月跟十二月认列这个分准金。当然，现在我们录影的时候，八月营收还没出来，所以你还不知道他认多少。但是不要忘记了，八月、九月跟十二月都还要认列所谓的销售分准金。所以这部分的药已经派上用场了哦。我们刚刚讲它跟北极星不一样，北极星是你还要跟他赌看看它的二三期，九月中你才知道，万一过了，大家拍手可能冲到三四百块，对不对？万一没过的话，打回原形嘛。但是益达的药，除了我们刚益达药，它是已经过关的，它其实已经过关的药，是准备开始在分润的东西，甚至也包括我们讲的这档股票叫什么？叫共信，对不对？刚刚提早讲的共信，其实共信这也是很久一段时间，这是研究真的很久，有兴趣投资朋友可以去看这个，我们可以先看下一页啊，是这一篇在《天下》杂志的文章，有兴趣大家去看一看，因为。这位照相的这一位 Morris， 这我跟我个人有稍微一点认识啊，所以我稍微了解了一下共信的一个历史啊。那有兴趣大家可以看看，这真的是让你觉得说，这投资新药是一个非常漫长历程。因为 Morris 跟我一样哦，他跟我一样都是财务出身的，他也是念财务的，他本来就是他是一个创投的老板啊。简单跟大家这样讲，那个他的创投老板，他竟然去当共信的总经理，他不是做药的哦，但他现在对这种肺癌的药啊，对这种癌症的药，他比谁都还懂。哦，这个有兴趣，大家再去看这个《天下》杂志，我们就不跟他多讲。回到刚上一页，事实上，共信在八月十七日啊，天津宏日健达康科技啊，这个医药科技，他公告，他收到了中国的药监局的核发通知，他的这个是 PTS302 肺癌新药的生产许可证，他是通过了，对不对？那未来将怎么样？跟洽台中的各省市的一个这个代理商来签署代理合作跟协议。哦，那你要知道。其实肺癌这个东西，很多东西是什么？很多都是抽烟引发的嘛。那中国大陆肺癌人多不多？一定很多啊！中国大陆人那么爱抽烟，对不对？每个人咳嗽都咳成这个样子，对不对？所以呢，这部分呢，你可以想象得到。其实为什么？我记得没错的话，我刚认识 Morris 的时候，这个共信多少钱？共信才50块啊。那现在大概将近400块左右，哎，这差别很大。我看 Morris 应该是发财了啊。那有兴趣都不是我讲的啦。这个反正共信这一档股票，它现在是它的新药已经过关了，接下来就等着看它在中国大陆能够创造多少的营收。毕竟这个药证是中国大陆拿到了，不是美国拿到的。所以呢，你看到当然这个看到下一页，我们看到下一页这个对这个天下写到的台湾的本土药厂哦，把这个。癌症疗法呢写入中国药典，那事实上呢，它在中国有一个很大的有一个合作对象叫什么？叫做钟南山，这个中国的抗煞英雄啊，这个我每次都听 Morris 讲这个故事，讲了非常多次了。哦，抗煞英雄，你看这一次有发挥到还蛮大的一些效用。再来，我们看到哦，这个叫什么？细胞疗法，这也很有意思。这部分呢，其实不是那么多人懂，我简单跟大家讲我所懂的部分就好了。事实上，他说他的一些东西啊，都是。把它的细胞重新再生，大家知道很多其实很多细胞是无法再生的。这边有提到，他说有什么一些什么干细胞，他说有一种东西叫多发性的硬化症啊，目前是无药可治，只能够减少复发跟所谓的一个延缓神经损伤。那呢这个东西，他说因为神经跟这个所谓的一个髓鞘细胞死亡的时候是无法再生的，但是长盛有办法让它再生。
哇，你光听到觉得好神奇哦，真的，这他有办法让他再生的话，那是不是未来每个人活到200岁都没问题了？对不对？我们就最怕就是细胞死掉啊，那甚至每个人的头脑，对，脑细胞死掉，它又不能复活，你就复活一些脑细胞就好了。当然，这些都想象的啦。不过，长盛现在研发出来什么？它利用啊几代间的间质干细胞去研发出来的细胞治疗，提供新的治疗方式，那让这些细胞能再生。所以，它目前为止，有人说它是再生疗法的龙头，也有人说它是细胞治疗龙头，对不对？它目前有做到是什么？就是自体免疫细胞啊，去怎么治疗实体癌第四期的计划案，所以这也还没有过啊，对不对？获得卫福部的核准跟这个医院啊去通过哦，治疗包括什么乳癌跟大肠直肠癌。这要是真的有用的话，这公司可能股价不是只有这个价钱，而且重点在哪里？我们刚讲那些新药的股票，共信还没赚钱，对不对？共信还没有赚钱哦，然后药华药还没赚钱，但是长盛呢？长盛去年赚了6块钱，而且长盛去年啊，我没有看错的话，他配发的股票股利加现金股利配了5块钱还是6块钱，他是很难得可以看得到在做药、在做新药的公司，他有办法配出股息来的。我想，当然这公司当然以这样情况之下，你看到最近我们看到投信最近每天10张20张在买啊，这个也蛮神奇的一档股票。当然这一些我们看到，这就是一些跟新药比较有关的一些生技股。有，我们最近有一些科技业跨足了这个生技业的例子，的确没有错啊。当然呢，这个可成其实很有意思，在于说，其实今年可成股价很强，但是老实说，可成没有赚什么钱。可成呢，这两年他在中国大陆跟帮 iPhone 呢做机壳的公司都卖人了。什么可他们叫什么？他们就是反正就是卖给蓝思公司嘛。那其实也避掉了很多中国大陆的风险。大家知道现在中国大陆最大风险是动不动就是封控。最近的新闻是深圳龙华区啊，就是鸿海大本部现在在封控了。哇，真的是很麻烦，因为这个疫情比较严重一点嘛。那可成把它卖掉之后，其实手上满手现金，除了配发股利之外，他在去年的一个很两大动作，一个是什么？投资邦特。哦，这家是4107，一个是什么？投资泰医。这两家公司在干什么的呢？其实呢，说真的，邦特在做什么？他在做洗肾所使用的软质管啊 ，TPU 管。然后泰医呢，他是跟什么样？泰医这公司呢，事实上也是跟医材都是很大关系。那这两家公司为什么可能会去投资？原因可能是在于说，其实这两家公司它每年都赚钱。如果你光投资这两家公司的话，事实上你会有股利可以收，对不对？当然会不会进一步的合作，我不知道。其实大家可以知道，这个洪水树董事长。我没有记错的话，他以前也是个医生啊，对不对？他以前是个医生啊，对不对？有几个上市公司董事长是医生的，一个是那个嘛林仁平嘛，林仁平以前就小儿科医生，那就后来他爸爸这个林耀英说，林回来我们公司上班哦，所以有富爸爸是不错的啦。不过林仁平是做的不错啦。那你看到这个，当然可成这部分呢，事实上会不会未来有进一步合作，我们不知道，因为可成现在他去除了 iPhone 的机壳之后。它本身还是一档苹果概念股，没错，因为一些这个 notebook 部分的一个机壳部分，好像还是可成有在做。可是呢，它本身目前为止，它手上现金真的很多，而且呢，这营收是让掉非常的多啊。那它是不是要开始透过转投资生技变生技控股？我们不知道啊。不过呢，重点是在于说，它所投资这个邦特跟泰医，可能就是因为它的着眼点可能在于说，邦特泰医至少它每年能够让它带动一些新的一些现金的一个流入嘛。哇，其实我们今天讲了蛮多跟生技业相关，讲到新药啊，讲到一些政策的发展。那最后，因为其实我刚刚这样听下来啊，生技类股真的有非常多专有名词哎，所以如果对这个研究不熟悉，连它有没有解盲成功，未来有没有可以投资的机会，都会不晓得。所以李快，你对于假设想要投资生技业的朋友，你有没有什么建议要给他们？的确没有错，我们刚刚提到，其实，在前一次啊，就是生技股第一次发育的时候，天国一挥，第一次发育，你闭着眼睛。去乱凹天国一挥，你可能都赚到了。对，但现在不一样了，对不对？你会知道，其实这个生技啊，新药其实风险真的是很大。我们刚讲到新药风险很高，你要小心解盲失败。我们刚讲到，其实最近北极星一直在涨，但是它万一解盲失败怎么办？那如果万一解盲成功呢？它可能跳到500、600都有可能，对不对？这个就你要去考虑自己的风险。如果你的风险偏向是比较什么，比较保守的，你就不要投资新药了。然后呢，第二一个叫什么？投资生技控股啊，你还不如直接投资生技股。我们刚刚讲到的，其实钻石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例子。钻石生技第一天挂牌，因为它场外筹码就1500张，它第一天挂牌从40几块涨到300，哇！那现在股价多少？我们在录影的同时，现在股价110啊，今天涨了4%后才110啊，所以你看到它的波动风险很大。可是
就有人开始批评，因为股价一掉下来，很多人就是闲言闲语嘛，说啊，钻石生技现在已经没现金了，钻石生技投资才投资了不到10%的合一，你还不如去买合一，投资了这个唐基，对不对？投资了这个，应该说投资了这个唐基，投资多少？我这边有查了一下，他投资唐基呢，好像投资多少？投资了17.54%的唐基，他最有这个价值是这两个。对，那其他都没有，他的大股东有价值，他大股东有富邦啊，有这个台新啊，对不对？都很有价值。所以投资生技控股，我说真的，你也不如直接投资生技股。所以呢，如果你一定要投资钻石的话，你还不如去买合一，就是这样的一个意思。再来，我们看到什么样 ？CDMO 现在是政府最支持的，因为我们刚讲到，到2026年，可能跟去年跟2020年比起来，都要成长将近一倍左右，从这个1000多亿变成2600多亿嘛，对不对？然后呢，我们看到最后一个，你最保守的投资医材。那我们看到，其实医材股不是只有我们讲的说可成投资邦特，或可成只投资这个所谓泰医，其实上还有一些医材股啊，你投资网可以上去找看看，那些有稳健每年都有赚钱的，像什么药雅这一类的公司，这些医材的股票，他们能够每年能够怎么样？他每年能够配息给你，你可能比较保守的就选择这些公司来做操作，那比较积极一点的，我想就新药。但是呢，我会建议投资朋友，你要投资新药股的话，你要每天认真追踪这些新闻，对不对？当然最好你有认识几个医生啊。哦，多问问医生，因为医生他们什么事都比你还早知道。真的哇！我今天整个听下来，我发现其实投资生技类股是有很多很多功课要做的。第一个，从趋势面，从国外到底现在 FDA 的认证如何啊？然后呢，政策的方向是什么啊？然后包含呢，其实生技也很看重认证这件事情，还有解盲到底成不成功，就是到底有没有研究成功啊？那当然，刚刚又举了几个例子，包含呢现在整个新药的研究啊，那。其实这个生技业真的是比较适合比较能承受高风险的投资朋友，然后包含刚刚李慧有讲到，你要好好的追踪这些相关的新闻跟研究的结果如何，才不会说哎看起来好像很有希望，哎结果后来没有成功，然后你整个投资呢就血本无归啦。所以呢，最后李慧其实提供几个像刚刚讲的操作策略给大家。所以呢，生技类股确实适合我们的高段班。的确没错，如果你是幼幼班的话，你就干脆直接放弃这一段，直接放弃。今天这一集也直接不要看，比较实在。真的，不过我刚刚这样听下，我发现李慧其实你也研究蛮多，你刚才讲出非常多的专有名词，其实这都是一些生技业里面可能行内人才知道的细节。这是累积了很久的操作经验，所以对于这个生技类股，其实我们是比别人多了解了一些。对，大概是这样跟大家讲。有，我刚刚从节目当中，其实我听到蛮多，我觉得李慧真的蛮厉害。所以其实呢，如果对真的你对投资生技，或者你想要讨论更多产业资讯的话，欢迎大家加入李慧的 LINE 里头，亲自跟我们李慧来聊一聊。那同时呢，李慧其实每天也都非常认真的，而且呢，提供大家最新一手的资讯，在我们每天下午2点钟的时间 ，YouTube 可以上讯的跟我们的李慧互动，然后掌握最新的产业趋势。那如果呢，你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也欢迎大家可以在节目下方留言、按赞加开启小铃铛。那如果你对一些主题有兴趣，欢迎留言，好不好？好了，那大慧继续小股民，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拜。